中医瑰宝会说话。今天我们一起看看听诊器。大家可能意想不到，这个形似高脚杯的物品其实是以前的听诊器。在听诊器发明之前，医生需要解开病人衣服，把耳朵贴到胸口或背后倾听心跳。如果男医生遇到女性患者，就会比较尴尬。因此，听诊器的发明可谓医学史上的大事。最初的听诊器是一个空心木管，医生用一端抵住病人心脏位置，一端抵住自己耳朵。虽然没有直接肌肤接触，但还是不太雅观。经过改良后，逐渐形成现在的听诊器。中医看诊讲究望闻问切，其中闻有听嗅之意，只闻气味与听声音。当听诊器后传到中国后，中医师看诊时便可以运用听诊器来协助诊疗，不仅方便，还提高了诊断的精确度。在中医诊所看到听诊器，是当时中西医融汇的重要佐证，展现了中医学开放包容、与时俱进的理念。